各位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今日来读教育部的朗读稿，115年度学生组的朗读稿。我讲，正做学习的好材料，所以你若有兴趣，会使来拢参考看卖呀。所以我甲迄个庄仔文博士伊分享，伊去卫顺的，就是115年度的朗读稿来甲伊分享。等我一下，当然伫 YouTube 顶管你会使看到袂少资料啦，伊敢是啥信息膜什么货，所以伊迄个 class 大家有来看的迄个链接，你就会使拢参考。因为迄个庄仔文博士伊有照伊的腔口去卫顺，就是变调安怎变，还是要轻读，还是安怎才所以会使拢参考。然后其他的连结资讯，当然有人因传是会使较知捌，甚至我就讲迄个啥，教育部的私立法有语音私立法，安装了后是真好用，要毋过若准讲无人看，可能就爱去投遐咧木秀安尼。所以是毋是迄个啥？所有的地形拢有一个计数，毋是讲什么知识无价，那么有价值的，甚至有一个计数，只是愿意为着什么地形，还是什么技术，付出什么款的计数，可能知啦。所以边看啦，有机会再去讲吧。所以我想打几条连结是迄个学台语的方法，一寡专业的方法，还有查询一寡资讯，讲什么资料库。我会记进上一个，我试一个对过去，有哪连结还是种会伤做的时阵，叫做戆去啊，戆去。目睭灰灰，好啦，这个什么教育部100年的什么作品集，就听到分享啊。因为迄个物件其实，即摆网络顶面资源真侪，有字书典，所以你咧读文章的时阵，若准讲有拄着毋知捌的字，就再去找啦。所以其实，我咧猜想就是，有人会晓讲，会晓读，就感觉会晓讲，会晓听，感觉真好啊。毋过，伊就对知捌字这条代志无讲真要紧，甚至看袂起知捌字安尼。这府城教会部伫咧创刊的迄个时阵，就叫迄个啥，就各类牧师伊有写白话字的字，内底就讲到即种知捌字这条代志，所以一直到台湾人知捌字这条代志，敢若毋是介重视，这点是较无讲介理想。这可能是互我迄种。然后当然，迄个私立法除了教育部的私立法以外，迄个啥台语起步即个私立法，我感觉嘛是袂歹。所以其实我伫咧用私立法，就是汉字的部分，我大部分内容无啥物私立法。若要拍声调符的时阵，我可能就是用拍台语，或者是最近有较常用迄个台语起步，因为台语起步伊会使支援白话字，当然教育部罗马字嘛伊个也有支援迄个同音符号，所以你若对同音符号较熟悉的，嘛会使用台语起步
来拍字安尼。我阁分享一个罗马字拼音方案的手册。啊，佫一个教保自学资源。教保第一部分是真拼势，啊，这是这2年啊，迄个啥，今年2026年已经7月要结束啊。2026年预算竟然佫伫咧看伊还未审过，靠，真正是无吵无笑，实在是真正是想要讲垃圾话。好，大约是安尼好，伊大钱伤少啊，就时间用去安尼。志源若有兴趣，就罔听。我就讲，台北时间啊，毋是到咱7、10点，做伙来遮读寡册。9点进前，虽讲佫几分钟的量，也是继续读。这个那纯粹这第3本小说开会结束，要我读完啊，读到54章啊，大家朋友就罔听啦吼。万囝甲好子，恶清自尽真无彩。老母孤单欠风台，要时势来讨解，找有海拢暧昧。落尾名字假西奈，条件明好，大家知。后过100岁光去台，有厝通得才会使。入门3工随晒太，紧人唔敢嗨。搁甲老母冤坐解，拢是为着小看待。老母卖厝摕来开，明主转去无过来。新主好主的大姊，答碗来大，笑眯眯。这句这拍就拢无拗。拄当中美断交连，要摕日卡爱紧去。移民步数2斤米，离园出国才开始。囡仔生囝励志气，拼去加州搬家去。警方来查无要期，5档日卡真顺势。这在迄个时代，真正足侪拢有冲去迄个啥美国，因为1979年，我讲美国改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无阁承认中华民国，所以真侪人伫台湾的迄个时阵，就感觉啊，台湾即只船要沉落去啊，紧浪港，紧落下。当然遐，我毋知数量啦，不过应该袂少，拢是原地中国人救死救才来，所以拍输走赢的人看到毋是势，就当然紧落跑。啊，当然嘛有一寡有才调的台湾人，就想讲啊，继续留伫遮，因为1950年代开始的白色恐怖，甲一寡台湾有读册的人拢干掉人袂了，所以杀的机会当然会使照紧来走嘛。但毋过毋知呢，到现主时，可能嘛袂少人会感觉，若使摕到美国护照，那我会摕，对无？我毋知啦，这当然可能是看才调吧。阮是无这个才调，开玩笑讲也是，我若有才调，我要摕我要来摕啊。啊，当然甲迄个慈善财产要真差啦，讲到底要拼到什么程度？好啦，时间敢若到，咱就来读这个朗读过安尼。想讲志源，要来读这篇，这个115年度高中组的第4篇，吼。我毋知志源，我看卖这篇有几段，1、2、3、4、5，嘛算6段。安尼我看1、2、3段，拢会下边第3段。好，我先读2段。啊，志源，你看是要读到完，还是读2段？再看后手有啥物人来，咱再搁另外安排。好，来115年度的高中组第4篇，特别的毕业礼物，杨铁希，红花开啊！又搁是毕业的季节咯。阮学校真用心，逐档拢会举办毕业生讲座，邀请无共领域的人来分享工课场的艰酸苦涩，互阮这些食饭卡中的囡仔
会当提早了解百工百业的状况。以早捌邀请过奥运的运动员、世界知名的音乐家、甲马戏团的表演人员来学校。这是学校用心安排，要送予毕业生的礼物，嘛是阮上期待的活动。今年轮到阮毕业，大家人拢真好奇，今年会邀请什么人？我约是上清的线顶直播主，有人约是上水的野球啦啦队队员。落尾学校宣布，今年的讲师是樱桃园仔的配音员林凯玲小姐。大家对于配音员这项头路有淡薄仔生疏，不过嘛，互人感觉真好奇。这到底是什么款的工课呢？好，志光话你。演讲拄开始，讲师用真侪软甲角色的声音甲阮相借嘛，互大家要看这是倒一个人物的声音，有大颗佮粗略的老阿嬷，有缘投少年遐的忍者。当然嘛有苦水冷冽的少女员仔，当阮我感觉真新奇，想袂到有男有女，有老有幼的角色，竟然拢是同一个配音员所发出来的声音。阮已经等袂赴想要知影配音员这项头路的内容啊！我搁读一段啦。好，搁读一段。煞来，伊讲要做配音员，除了声音爱好听。发音家己爱正确，佮爱学习体会生活中的各种心情，亲像甲同学员计想起摕到心理礼物，有偌欢喜；若是考试考歹，有偌失望，因为证书的无共，讲话声音字的有正差，袂使讲是声音的表情，而配音的世界，这就是变化多版的写情。好，安尼后壁两段我读。后来伊问大家，有人要上台挑战无？我就赶紧举手。我学一个西奶佮高张的囡仔声讲：人昨暝困无饱，无爱去读册啦。台下同学笑甲变过去，讲师和同学拢学了我的表演，实在真趣味。感谢学校的安排，毋若带阮入捌配音员这个行业，嘛阮知影。爱珍惜人生每一个重要的时刻。人讲人生亲像一出戏，有时欢喜，嘛有时熬甜。虽然东窗斗阵遮侪冬咧要分开啊，不过校园生活的大细项代志，拢是我难忘的记忆。即届毕业讲座，就是阮上特别的毕业礼物。听讲因即个啥，因为演讲稿拢是700字、750字。朗读的时间听讲是敢若3分钟啊4分钟吧。所以伊迄朗读是重点是爱有声情，家己爱正确无要求讲一定爱念完。所以听讲迄拢差不多念差不多540字至600字吧，就是看是。学生啊囡仔安尼，看是学生还是老师安尼啊。当然，我毋捌去参加过，我毋知影啦。60来啊，阮拄仔读的是115年度即个高中组的第4篇啦。即篇含顶一篇就感觉敢若，因为顶一篇真正有足侪迄种什物世俗啦，还是什物他字啦、他俗啦，感觉迄个高中的校顶迄篇就敢若相对较精彩。这篇当然是一个或者啥特别的毕业礼物，这嘛是有伊会使展现声情啊。尤其伊请即个配音员去演讲，等于是这篇内底真正就是啥，尤其用作者家己讲的，结一个西奶声嘛，这真正是听个。展现声情尔哩，我毋知恁台顶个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网架，当然，你个罗马字，即两个声母对纯粹讲华语的人，
无讲介好法，艋舺。啊，当然，讲英文是啥？艋舺、艋舺。啊，毋过若知咱应该拢会知影是艋舺，就讲这嘛是对迄个啥，日语遐来嘛，就伊是伊的日语，我会记即两字的汉字若读做台语，敢是万倍嘛？只是当然伊迄个倍迄字，伊是写做敢若算啥简体字哦，就讲迄是日本字安尼啦。啊，所以日本对汉字的读念法，我感觉是会使互咱台湾人一寡啥想象，或者是互咱知影讲，莫去受到原底汉字读音的限制。啊，当然对咱来讲，若要往这方面去发展，可能就是拢爱用罗马字来标示啦。啊，无讲实在，连主时的咱看到汉字，大部分拢嘛是读华语音嘛。啊，这有当阵啊，对咱的想象力，我感觉是一种限制安尼。好，玉林有要甲咱读一个无？有铁梯，铁，这是铁，我拢甲伊。这个敢是迄个什么？铁头的铁的共字音效，有一个唱歌的名，毋是嘛有即字嘛？啊，当然，遐歌手，因迄演的，还是伊定的，咱进来看就是，敢若较中国思想，还是华国演艺界安尼，所以有一寡无讲介理想的行为走出来。好，来，玉玲会使帮咱读一个无？好，妈，那我说互你表现一下。我卖过表现，互阮学习，安心自在，安心自在。第四篇特别的毕业礼物，有铁梯，敢若有。嘿，有拄中铁梯 ，THIAT 铁。有铁梯，风风火开啊！又搁是毕业的季节咯。阮学校真用心，逐天拢会举办毕业生讲座，邀请无共联系的人来分享工课中的盐酸苦涩。这会食问下中细囡仔，会当提早了解大工大业的状况。早，咱邀请过奥运的运动员、世界知名的音乐家、甲马戏团的表演人员来学校，这是学校用心安排，要送互毕业生的礼物，也是阮上期待的活动。今年高中毕业，每个人都真好奇，今年会邀请什么人？我又是上前的线顶，直播主，有人又是上水的野球啦啦队员，这个敢若读员。对啊，伊是啦啦队队员。嘿，队员。有两个队啊。有人又是上水的野球啦啦队队员。落尾学校宣布今年的讲师是樱桃园仔的配音员林凯玲小姐。大家对配音员这项头路有淡薄仔清楚，阁嘛互人感觉真好奇。这到底是啥物款的工课咧？演讲拄开始，讲师用真济艋舺角色的声音。甲阮小姐问，互大家要看，这是倒一个人物的声音？有大箍佮粗腰的老阿嬷，有烟头少年兄的忍者，当然嘛有够水灵丽的少女丸仔。
同学感觉真稀奇，想袂到有男有女，有老有幼的角色，竟然拢是同一个配音员所发出来的声音。阮已经等袂赴，想要知影配音员这项头路的内容啊。煞落来，伊讲要做配音员，除了声音爱好听，发音家己爱正确，搁爱学习体会生活中的各种心情，亲像甲同学冤家受气，摕着生日礼物。有偌欢喜，这是考试考歹，有偌失望，因为情绪无共，讲话声音自然有精彩，会使讲是声音的表情，是配音的世界，这就是变化多端的声情。后来，伊问大家，有人想要上台挑战无？我就赶紧举手，我学一个师奶，佮校长的囡仔声讲：人昨暝困无饱，无爱去读册啦。大家同学笑甲变过去。咱同学拢学了我的表演，实在真趣味。感觉学校的安排，若带阮入捌配音员这个行业。互阮知影爱珍惜人生每一个重要的时刻。人讲人生亲像一出戏，有时欢喜，嘛有时熬甜。虽然当初斗阵遮侪冬，才要分开啊，可校园生活的大细项代志，拢是我难忘的记忆。一届毕业作，一届毕业工作。就是阮上特别的毕业礼物。好，感谢各位。毕业礼物，对啦吼。对啊，毕业礼物啦。啊是，你讲的是毕业礼物，就讲这种组合名词，就讲即马照你。毕业啦，伊爱自然变掉。对啊，所以。伊即马即种复合名词，就是变成讲会去无注意安尼，吼啊，无注意了后，就全谈唔着去。伊毕业，我会记得业就是第4条嘛，无第8条，伊是第8条，啊，所以毕业，吼毕业，啊，这是即马迄个。就讲有一歌，可能北部第8条无去啊，变第4条，安尼倒落去的时阵，到底佫怎变落去啊？无要变，这就是变成有精差，也是讲会产生精差的所在嘛。就讲照原底的理路毕业 ，OK， 啊到礼物了就变毕业典礼，是毋是啊？毕业礼物，吼，毕业礼物啦，变毕。本来是毕业，吼，毕业礼物，吼，变哪里，吼，啊，所以就是本正是4条8条，啊，读的时阵就变啊，复合名词就变8条4条礼物哪里，啊，这是算名词的组合，啊，今仔日会知影，就是差不多正12点钟进前，有咧读迄个什么，我就讲嘛，什么。山帮第二，迄种四字词的，无，山帮第二，心惊胆吓，风调雨顺，这的这种四字词，伊是属于主谓结构，所以伊就会变成无变调，对无？主谓结构就是风吹嘛，对吧？因为是名词的风吹，伊是风吹啊，所以就做风吹这种主谓结构，就是一种已经尤其风调雨顺，
讲啥？祈求吉庆吼，因为即两组我会记得是庙寺内底足多的，就是伊会伫咧伊的，有可能是门市帮，有可能是龙虎岛顶悬会出现的，或者是佮讲龙山寺还是妈祖庙，伊的正殿吼，还是真殿的，就是要入去进前啦，还是讲。我印象中是伫咧鹿港龙山寺看到过吧，就是风调雨顺甲祈求吉庆啊，因为伊是去找同音字来代表风调雨顺，或者是祈求吉庆，伊是找物件，具体物件是同音字，或者是谐音字啦，因为就讲嘛，100年前会进前。读册捌字的无遐济啊，毋过伊看到物件就讲会出来嘛，所以迄个啥挂药包顶个迄个单啊，就是用同音字啊、谐音字，嘿啊，黑姑嫂，你毋捌字，毋过你看到图，你就知讲这是食安怎啊？袂输。对啊，一支虾哎，一尾虾啊，一支扫帚，啊，佫是啥菇吼，黑姑嫂，这是食黑菇，就咧食黑姑嫂，类似即种诶。对啊，对啊，啊，所以山帮第二，山帮第二，风调雨顺，这就是算主为结构嘛。啊，什么天光这个，就是啊，当然天光这因为伊有变调无变调真差，可能就是暗下嘛。啊，毋过迄种视力就是拢是读本调，啊，其他就看款啦。所以变成讲，因为变调对台语来讲，本质是足复杂的，啊，佫有牵涉到叫做啥，地方腔口的真差嘛，所以变成讲，咱若毋是因为有去学过，嘛才小可知影，尔吼，小可知影尔，遐无学过，伊就照伊的日常生活去听着嘛，啊，去听的时阵，有当阵啊，佫袂讲到足顺的时阵，无去家读。风调雨顺，又去家读变调嘛，变风调雨顺呀，啥物我袂记着。就讲变成讲即种四字词，像拄则讲的青帮白帮，迄是有变调的啊，对无？吊骹断地，对无？乌落木济，乌梁隧道，迄是属于一般的变调啊。要毋过山帮第二，风调雨顺，即两组哦，可能我讲的祈求吉庆即种的。我毋知佫有去，应该佫有啦，只是我形容还袂想到安尼。啊，所以这变成讲嘛，目前无看到有啥物人去针对这种变调写一个较完整的，这我毋知影。变调这若写落到底，是毋是变伤无聊？啊，佫会有例外啦，我毋知影。好，感谢个恁一个规篇帮咱朗读。啊，毋知咱台顶嘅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想要分享一个，就是讲吼，你讲嘿，请无问题。就是讲，你头拄讲即个注意结构，即个故事法啦吼，就是讲其实有当时啊，这已经有一寡争议啦。当然若硬要写出一个规则出来，当然就是咱讲的依法的即种的做法。啊，我想要分享的就是讲，咱你头拄讲的风调雨顺，比如讲若像庙是伊只是一个一个，比如讲咱甲咱门帘，还是一个对联，还是一个标示的话，咱来讲风调雨顺，对无？对。祈求吉庆嘛，比如这就是足明显的明确的表示讲，阮咱的人就是包括这物件，吼，最主要就是咱去庙寺行大时阵，咱的愿望，咱的希望上大的愿望就差不多是安尼嘛。所以每一个拢爱讲得足清楚，因为就是安尼。啊，毋过吼，若其实我有思考过这个问题吼，我嘛捌认真去听所有人的板声吼。就板声对。板声吼，就
因为有一阵仔大家就伫遐是咧风调雨顺，还是风调雨顺，吼，就变调还变调呢，有几啊派咧无共款的讲法。不过我感觉若像你拄仔讲安尼，若我个人听起来结论就是啥呢？就是讲伊若只是一个摆变，还是一个标语，咱就爱大家就搞清楚，风调雨顺。啊，就会有当时啊，亲像人咧，我讲人咧，人咧写信吼，系平安啊，还是求平安咧吼，迄就是讲，人咧办事的时候，我捌听过，伊嘛是有风调雨顺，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咱拢话人我做顺的啊。啊嘛，我嘛捌听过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电信路什么人信达之类的吼。啊嘛有，我嘛捌听过风调雨顺国泰民安，所以我感觉。我个人的体会就是讲，你能用你的语气，用你个人的语感去做变化。所以这种物件无一定是死的啦，无一定讲都一定爱习惯，都是一定爱头爱这个爱变调这个，无变调就这样对安尼。我感觉这是因为语言是活的嘛，所以你是要安怎运用，其实是无共款的口气，就算讲是共款的场合，比如讲亲像，迄有当时啊人咧。做发挥是啥吼？比如说咧做发挥，伊咧念的时阵，伊共款的内容嘛是无共款的念法啦。但是我感觉最主要就是伊的口气，伊的迄个安怎换开，伊的停顿的迄个过程的节差，我感觉其实无啥物对，还是讲一定要安怎，一定爱变调咧。食讲你若无变调，食讲爱变调，食讲免变调，我感觉嘿。咱若要做些真正物件时间，倒不如咱去加听看看。人无共款的变调，人的表现方式是安怎？有变调，人的表现方式是安怎？其实听起来拢有个人的已经顺的物件，所以我感觉这就是台语伊较万体深刻的所在。这是我个人，我有去注意过足济，去像这类的物件，我个人的小小的一个感想啦，甲大家分享一下。好，感谢甲恁敢若分享。所以这嘛是，就讲现主时咱要有人伫咧讲台语，要有人用台语咧过生活，所以当伫咧使用，或者是要搁第一方使用即个语言，伊就搁有淡薄气势换调咧。文字含语言，或者是文字含声音，我就讲，迄若毋是咱有学习过，声音和文字是斗袂起来。你若纯粹文字伫遐，伊边仔无架一个会使有声音的，你第三者或者是无够熟悉的人，对来讲无效啊。伊看到字，准讲啥意思，伊嘛未必然知影安怎读念嘛。你讲你有一个声音伫遐，一直伫放咱看到的文本，那准讲伊无够熟悉的时阵。伊嘛毋知迄个声音是啥物字啊！拄则咱咧讲的遐个主谓结构，还是讲遐个四字词，我的感觉是除了可要讲，目前这2-3年啊以来，就讲我自2019-2020，正式学台语文了，当然就拍开一捌台语文的行啊，就看到不了侪台语的群组，这个台语群组。我就讲嘛，差不多对我来讲是差不多半年，还是较无1年，就有人分享。下骹即几句你若会晓，你的台语就足辣，那足厉害，还是讲你的台语就专业啥，就列32句。迄32句就是有一半字含教育部的用字无啥相款。我第一届看到的时阵，因为迄个时阵当咧正式学台语文，所以就甲伊加拄。罗马字，甚至加一寡我个人感觉怪怪的字，我就甲伊换掉。就变若看到有人分享这32句的时阵，我就讲，头家几字啊，佮加罗马字，我就打起来啊。看伫遮的字就是，遐个4字我就讲，等于是按我的理解，或者是若准讲是我咧设计的时阵。我就用他字开始发展变他数，他数伊就是会有AABB 甲 ABAB 的他数法，然后开始有变化，就变成 ABCB 还是
ACBC 这种讲法，嘛 ABCB 甲 ABAC 对无共嘛，吼，啊我就讲目前教育部有一个 ABBA 的词，嘛敢若一个尔，找台语内底，敢若台字典内底有另外一个 ABBA 吼，所以这种变化的 ABBA 这种就敢若这两个尔，然后 ABBA ABCB、ACBC 这种会变3字嘛，然后佮换一字的时阵，伊就变 ABCD ABCD 就是人分享迄32句的迄个，遐 ABCD， 可比讲拄则你讲的主谓结构，这嘛是 ABCD 山邦地利、风调雨顺、祈求节气，这4字有足侪会使用的所在，甚至什么讲好话还是啥嘛是有这种发展。转来对只讲迄个变调，我的语感还是讲我的想法、看法，就是罔参考，就是有当阵是牵涉到迄当时的语境，安怎要去讲，安怎去讲的。可比讲风调雨顺这4字的时阵，变调无变调，拢互接受的原因是，即马要讲的到底是描诗的壁顶顶悬的迄4个物件，甲讲出来。风调雨顺，或者是你想要含国台民间斗做伙。我的语感是讲，人阵讲是咧介绍描诗的迄个，安尼可能，你到底是要甲风调这2字斗做一个词，就风调，雨顺一个词，讲做2个词就对，还是你要甲这个词当作4字，拄则讲遐是什么青帮、白帮、乌龙、西道、哩哩落落，还是什么吊骹转地之类，就是讲这种情形就变成是4字上尾字无变调，剩下头前3字拢变调。这种物件就是目前无一个定论，无人敢讲安尼才是标准，安尼才是正确，其他拢无正确。目前无人敢讲啦，因为有准讲伊敢讲啦吼。第一，伊是啥物卡小来甲人讲这；第二，准讲伊到一定的地位，伊敢毋知影即个复杂性，甲无法度统一性，就无法度啊。单头单尾，这样子会抢，搁足侪复杂的物件，你是要哪一种的，对无？统一是要照你的照我的标准啦，无可能的嘛。过来，准讲伊讲出来，绝对是去互其他无比伊较低坎的人碰到乱七八糟，所以这物件目前为止无可能有一个或者什么统一的标准出来。甚至前2天看到有人伫咧分享咱这台湾小姐是毋是爱紧有一个统一的或者英语的名词，还是啥物货？我就讲一直到单一直淡仔咧讲需要有一个统一的标准讲法的，我个人的看就是。迄种人就是读个内底伤侪中国思想就讲所有的一切拢有一个统一，拢有一个标准。单头单尾语言遮尔复杂着，要安怎统一无可能的代志。因为目前咱的台语有法度进展到遮，讲实在，迄嘛是300-400年来的海斗所产生的结果嘛，对无？江船，然后顶下沟，然后啥？当我我袂记得，反正就是大家写来写去，才递到伤特殊的音都无去融合出来音就是安尼生当然到今就是即个老师教授拢讲过嘛，就是不专也不将不转，也将也转这种混合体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好咧，咱再来读后一篇。边一个水网，这篇我看几段？1、2、3、4、5、6、7，安尼是毋是同款？我读2段，试完嘛读2段，水网无讲介长后壁是毋是只6年班读完？因为拄头尾拢是2段尔。来，咱来读这个第5篇，边一个水网。张一芬，各位好朋友，大家午早，大家好。食饱无烦恼，
我是今仔日的主持人阿芬，会当徛伫台仔顶，用端碟骨溜刷拍，好好听阁袂挑战的台湾台语，甲台仔骹乌坎坎的观众亲眼小少问，已经成做我的注册商标。定定有东窗的门外，是安怎有才调徛伫台仔底，阁会当遐尼大班在打咧，讲来话头长。这种功力当然毋是三两个手就做有落来，无讲你毋知。去年3月，我才有学习做主持人的机会。会记伫学期拄开始无几工，阮岛的乡乡门外，学校校庆的暗会，要找一个会晓讲台湾台语的主持人。你要试看卖咧无？好，试完你3年嘛来问听。讲台湾台语无问题，做主持人我更才调。我个性这么秘书，但有法度台顶讲甲嘴角全部。如果未来有机会通坐伫主播台报台湾台语新闻，是我上大的愿望。啊，我靠大甲小念的好朋友也甲我鼓励，还有几个月时间通好练，练富就会成手。好啦，改拼啦，就安尼，把这个无可能的任务应落来。有咧读一段，还没读两段。搁继续啊！嘿，搁读一段。拄开始我先去网络找 YouTube 的影片来参考，看人是安怎主持暗会，又不时共厝内是大人掠来做观众，连互伊看，请因互我意见。我真面烂，对镜连喙水，连表情，一切拢是为着要伫暗会有精彩的表演。真好，好，苗林华丽，感谢。无问题。哎，我想什么代志咧？惊叫一声，不是个代志，毋是戆人所想的遐简。不是个代志，毋是戆人所想的遐尼简单。家己发音、内容铺排，甲观众互动爱趣味，这个美感就亲像走马灯。不时伫头壳内转说，过程中想要激五人，说一点仔都无好笑，搁安怎背就是记袂牢，肢体语言硬冰冰，面仔看着无自然，搁拗嘟嘟，就准讲拼细练，游玩三无钟头，看袂着效果，是讲知影袂使失志。袂当放弃，所以出去紧加咧，我爱坚持到底。那个连了？可能完了，还是你要让3年读啊？我毋知3年看到。3年起来呗？3年要接无？好，坚持到底，坚持到底。好，互你接好无？暗暝迄暝互你接好无？好，3年。暗挂落来暗暝是第几趴？马里哈。尾2趴。坚持到底迄段。我想，这是第4。阮咧读第5篇啊，嘿，后半段阮咧读第5篇。我知，安尼我来第5篇嘿。尾2趴。暗暝迄暝，嘛是我头一摆也莫困，紧丢甲手伫面喘，心肝头浮起。皮泡菜是泡泡菜，伊种撞声词，当然照字读啦。泡菜，心肝搁伫边，搁因为有一摆，搁有一摆的练习。我愈讲愈顺，因为气氛也真够济。大家开同学、老师、家长、甲来宾都好好讲。人讲有山上水，希望相随，不但平平
做出头天，我是讲踏出头一步，未来的路我会继续打拼。好，感谢，这是张一芬所写啊，用对啦，所写，所以这种徛伫台仔顶要讲这个话，就是练甲有够安尼。好，毋知咱台顶嘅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这个匹扑菜，这个就是目前教顶敢若收匹扑跳，也毋过伊嘅金蛙艺术啊，又收扑扑跳、匹扑菜、也毋过即几个金蛙艺术伊无画顺，甚至敢若汉字尔，所以到底要安怎读念？当然，教顶收匹扑跳，有匹有扑，所以大概看到这个相关的字，大概就是跳匹甲扑啦。所以扑扑跳、匹扑菜，还是扑扑菜。啊，当然，迄扑扑菜迄个菜字，是毋是原来嘛有无共的音？主要是因为我著讲，有个人的语感是安怎讲？即个音，迄个音，因为我感觉即个应该是属于迄个啥纵声词吼，敢袂知安尼讲。所以纵声词，我个人的感觉是应该免去找汉字来斗啊。毋过目前一寡字就是教部原来嘛有去找迄个啥汉字斗啊，所以变成讲。若是要参加考试认证人，你就是爱去照伊的字来读，除非你家己写罗马字安尼啦。好，我毋知咱台顶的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我伊迄个徛身房迄字，我是敢读菜啦，啊当然我无真确定，真歹势。我看卖教顶有一字，应该有高一字无？徛身房，请，伊是写请，扑请，毋过扑请，伊无其他的音诶。目前教顶敢若请，啊，心中扑扑请，所以扑扑请，哦，第二条扑扑请，所以。心肝头扑扑请，毋过即字是替代用字啊，所以替代用字的意思是啥？就是毋知本字到底是啥。所以我个人是感觉，因为台语即个语言，我就讲自大航海时代了后，各方人马来到遮啊，大家讲的话可能就人参做一伙嘛，这是当然。地心讲来了后，就带来搁较侪汉人甲汉字嘛，啊，搁较侪其实嘛是2万至5万啊，2万人至5万人啊。迄个时阵，正荷兰人因17世纪1624到1661这段时间，因有开地方会议，然后统计人口数遮个，其实当头尾因所掌握的嘛，才差不多偌侪，100万、200万以内吧。敢若无到200万吧，敢若因有掌握的遐个地方会去算的，敢若几十万尔。啊，其他因无掌握到的，你讲要用啥物角度去推算，总是一个有限的数字嘛。啊，这个数字一直到可比讲的清帝国要挂互日本进前，1890年时阵所。大约估算的人口数嘛是差不多290万啦。啊，所以1661到1895，或是1890年这变200几万，迄用迄个啥社会伫发展的时阵，迄种出世的人口数去推算，会使算出来讲差不多1661年迄个时阵，单头尾才偌侪人口数尔嘛。所以这个数量其实。在科学上用科学再算出来，你讲敢真正拢汉字，差不多是无可能啦。所以语言伫咧使用时阵，像迄个啥，东南亚遐
讲马来西亚，因咧讲的话语内底就是南参嘛，一句话内底，以咱即马所知捌的是，有可能有啥物马来话一个词，啊，迄句的句法可能是闽南语，啊，然后除了马来词，啊，因在地啥物达米啊，啥物货，啊，佫有啥物英语，啊，佫可能福建啊、泉州话的字词斗起来啊，啊，所以伫马来西亚、东南亚遐个语言会有即种现象。你讲台湾的话语是纯粹的汉语，还是纯粹的台语，还是咩泉州的、漳州？我则毋相信咧，骗小的，骗鬼袂食水。日本人伫咧台湾停留50年，就留遮尔侪资讯嘛，就遐个外来语词啊。啊，你讲大航海时代，伫讲话的时，敢无荷兰人留落来？敢无西班牙是北部嘛？所以甚至敢若佫有一部分是讲的客家人啊。所以语言伫台湾遮是一个综合体啊。啊，综合体你要硬用汉字来斗，你当然找袂着本字。啊，找袂着本字，你为着要家己迄个啥，有一个符号通好记录，啊，你只好去找替代用字啊，噗噗称。啊，所以噗噗称即种，我感觉即个词应该是一个众声词，家己文字化、符号化，正做动词咧用的啊。啊，所以到底目前是收噗噗称，要毋过对我来讲，我敢若拢会讲噗噗菜较济。啊，只是我目前歹势，我拍袂出来，迄个噗噗菜到底是要倒一字菜，我毋知影。好，毋知咱台顶嘅朋友会客人我来啊，咱都读嘅这是第5篇，变一个水梦，吼。我先歹势，即款歹势，我先补充说明一下。我头拄仔念吼，我感觉有几个所在，有几个词，我感觉念啊毋是真对。头一个就是讲伊讲的迄个正手边的第4段遐吼，伊讲机体语言硬变变，我头拄仔是读硬变变还是硬笑？我就讲，因为我感觉这个是伊嘛是个状态嘛，对无？啊，当然到后部伊这个字是变的音，啊，你拄仔是读变第一条，啊，我袂记得，你是读第一条，你是读第一条。所以，因为我感觉这个爱算讲爱纠正一个，就是爱照伊的字去读啊，你嘿变，伊是变，伊写即个汉字，对。伊拢读过，啊伊佫是用汉字，嘿。嘿，啊佫用汉字，啊佫用咱就尽量用校点的声音对安尼，对。嘿，硬变，啊佫有一个拗嘟，我嘛袂记得我头拄仔怎讲。你拄则应该我无听出来叮当。对啊，我就是第7条，然后拗。对啊，对，我记是拗嘟。佫有一个就准讲变细咧，变细。因为我嘛袂记得我头拄仔啥来咧，因为我其实我口语我是拢变细。哦。我是。毋过即个变细变细是毋是拢有人会讲啊？当然，即字有角细角细的音。嘿，对，啊，我是属于较漳州人的，所以不过校点就敢若迄校点是敢若变细即个音啦，啊，所以这嘛是目前来讲，伊有一寡词会甲腔口叉写入去，就讲即个音又念做另外一个音，啊，当然就是讲，确实也有一寡词就是随往讲，咱会感觉，即个音吼，尤其一字的部分，即个字有腔口叉，啊，斗做词的时阵，有当阵啊有，有当阵啊无，啊无的原因，敢若是讲，有人是讲迄个啥竞争吧，竞争的结果，啊，搁来就是惯用字的结果，就敢若迄个像，佮讲准的老师，会就讲啊，我拢袂讲即个词啊，若要讲即个意思的时阵，阮可能用另外的字啊，啊那呢就是。伊就袂有迄个腔口叉产生出来啊！佮讲目前教部即个变细，伊是用变细嘛。啊，凡是会讲细即个音的人，因袂用即两字。啊，若袂用即两字，因当然袂有细的音嘛。啊，敢会是因为安尼教典目前敢若收变细，伊就毋是讲啥物
我会记角视甲角，对。啊，所以因为这个有什么火蓝四角？对，嘿，对。伊个名有安尼讲啦，啊，我其实我之前我捌查过，因为我拢惯习惯较摒死咧，摒死咧，嘿啊，摒死，其实尾啊，敢若到底伊个发音是摒死，对，嘿，啊，我袂记得我头拄是读摒死啊，摒死啊，我惊伊讲，我是有可能读着去，我会搁倒转来，我关系顺一个安尼，嘿，关系讲诶，摒。好啦，反正我觉得正确爱运动起来，以高点为主，就是变势，嘿，所以爱摕出来，摕出来讲，爱讲我清楚一个安尼。啊，搁有就是你讲迄个吼，噗噗青啊，噗噗菜啊，吼，我感觉其实这就是撞声词，撞声词伊有足济无共款的讲法啦。啊，不过你若像安尼吼，就是咱讲伊一定爱按一个汉语来讲，啊，伊若用罗马拼音，其实像这根本就无，这就无什么问题。啊，而且伊若安尼读出来，大家就会当了解，是噗噗青啊，噗噗菜，大家都嘛知影讲，伊要讲的是啥，安尼来说明就足清楚啊。吼，搁就伫遐噗噗什么货，安尼迄个搁毋捌，搁念袂着，啊，搁念毋着，搁啊意思是毋是噗噗什么货，搁伫遐。对啊。咱是毋是愈讲愈会？系啊，所以我讲，我现在想讲者，伊头伊会经会写麦库啊，伊会写麦库啊，你规日噗噗欠，当伊可能麦库是这是外来语的讲法嘛，对吧？我讲其实伊就用接受麦库安尼啊，其实咱咧像这种声词，对吧？你讲菜我噗噗欠啊，所以意外你讲阮是讲噗噗欠。但是咱袂使讲咱讲咧，别人就一定爱讲安尼，一个所在一个角色无共款，所以这好，大家讨论真好，感谢玉玲。所以我本正想讲，若写汉字，就是在腔口去读念；啊，若写罗马字，就是照罗马字去读。也毋过教典遮个朗读课，敢若毋是即种理路。可比讲，伊即马讲。麦库，啊，嘛会使读念做麦古，也就是讲，伊个个是写麦库，你原来嘛会使读念做麦古，一方面是因为伊是外来语，啊，外来语甲伊本地化的时阵，是迄个改写的瞬间的选择，啊，两种拢有人写，就变成两种拢会使，不管写倒一种。啊，若安尼变成汉字，是毋是原来嘛有即种情形？也毋过。教典煞无甲所有的可能，或者是至少8、9成的可能，可比讲泉州腔的漳州腔，即种可能性甲伊列入来，所以这我那嘛是算上有所不足的所在。这当然对我来讲，最近这2个月咧进前，我会了准讲，若是汉字就是在人读，啊罗马字就是固定落来。也毋过，若照教部种朗读课的理路，敢若毋是我想安尼，敢若毋是我想安尼。好，对只志愿毋知啥物要甲大家分享无？请讲。我就是，如果毋知安尼应用有正确无，就是有几个字就是甲迄个皮肤青，因教育部是写鸡毛青迄字青嘛，就是。有几啊字，敢若这唱这字的韵，敢若是同一个韵类的，就是倒边的边嘛，甲正边倒边的边，甲房间的间。因为我咧听中国大陆的泉州人咧讲这个这几个字的时阵，拢因为甲这个音发做变，就传就是 UINN 啦。应该是腔口的问题。迄就是腔口差，对啊。就进前讲的迄个什么 NG 会变 UINN 嘛，对啊。酸软嘛，啊酸软安尼嘛，啊所以庆有可能就变脆哟。若要照迄个罗马字的理路安尼，啊所以变成讲对台湾来讲，
主要就是泉州漳州腔嘛，啊当然已经混合啊嘛。啊，敢若嘛有人讲，因是迄个什物，对照去福建迄个地号苗仔，我袂晓念迄个台语音汕头，水字旁的山嘛，对无？汕头。汕头，我大概迄字拢读袂出。汕头。我毋知伊字是毋是正确叫读汕头啦，但是我知影，迄个地号名汕头，迄个地号名，咱讲汕头。OK 好，感谢。我要讲就是迄个所在，就讲，因为伫台湾嘛是有啥物条线、条线，我袂记啦。条线那照安尼读是条线咯，因为艋舺后车头遐，就敢若有即条汕头街啊，还是汕头街即个街路名嘛吼啊，佫有一个啥物汕头沙地迄还是啥物货，就类似即种诶。就讲即个所在腔甲泉州腔、漳州腔，佫毋是遐相像，也毋过佫有淡薄仔共安尼。就是讲，伊是讲啥物？伊嘛是伫咧泉州腔、漳州腔的迄个中啊，吼，就讲有诶较我即个腔，有诶较我迄个腔安尼。啊，所以变成讲，咱即摆咧讲诶遮个台语，或者是有才调，伫台湾含咱用即种话嚟沟通，啊，大部分拢听有诶，吼，就是泉州腔、漳州腔，若种讲用即两种来分别。当然，即摆无迄个纯粹诶泉州腔、漳州腔，尤其伫台湾啦。啊，所以到无是家分做啥物台北腔、高雄腔，或者是优势腔，还是第一同音腔、第二同音腔即种。我要讲诶是，若勉强用泉州腔、漳州腔去分诶时阵，可能敢若8、9成，佫有差不多10%是迄种汕头即个所在诶腔。啊，所以一寡字数伫到底收录诶时阵，伊所列出来遐诶腔口差，有当阵我就看一寡字数，伊诶变化足多诶，啊有诶就变化较无遐多，甚至有几啊词那是我目睭花花时阵，我看，我若看袂出来，即个词有啥物腔口差，伊看拢共款啊。伊去列出来啥物台南、高雄、新店、马廄，我看拢共款啊。也是讲迄是有诶一寡就是讲金门、马祖，迄就真正就无共款诶，可能就真正有比较大诶差差。啊，毋过也是我迄阵咧看诶时，拢无特别去看到金门、马祖，所以我看袂出来有真差。啊，其他伊本岛诶部分拢共款，所以我怎了准讲即个字数就无啥物真差，为虾米佫安列出来？我毋知影。或者是苏东是因伫咧做电影调查诶时阵，就是有遮个字数，所以甲因列入来。我毋知影。啊，伊最近敢若佫有看到有人伫咧说啊，伫对顶悬就讲，基台有人会使佫去念遐字数，甲迄种腔口留落来。啊，伊要知影讲你是倒位人，伫倒出世，甚至恁诶老爸老母，还是你所接触诶主要诶时代人腔口是倒诶，啊，你尾也捌去倒生活、上课、食头路啥，会去影响到你诶腔口诶一寡事业。希望讲，你若准讲去参加迄个录音诶，会使提供遮个信息。未来可能就是甲即种腔口是啥留落来，因为就是有声音甲文字嘛，伊就一寡字数你读念嘛，类似安尼啊。所以对台湾来讲，就是遮个语音就是一直会去融合吧。我是安尼想啦。好，我毋知咱台里面有啥物想法看法无？我感觉吼，你头拄仔讲遮个吼，其实就是一个结论啦。什么结论呢？就是上简单，你看咱安尼讨论一个简单的语音语词，咱就有法度讲出遮尔无共款的物件出来。我要讲的重点是要讲啥？所以这就是讲，这闽南语甲台语敢有共无共嘛？所以咱讲的是台语啊。咱先来一定要讲人即摆人福建人毋是安尼讲恁即摆拢讲这人真正人福建毋是安尼讲，歹势福建是福建啊。对，漳州是伫漳州安尼讲，泉州是漳州安尼讲，迄是伫因在地因原来安尼讲。但是伊语言，伊通来甲咱台湾，伫咱台湾即块土地使用了，伊会变体就变做讲咱台湾，变做讲
咱咧使用的方式，这就是咱台语啊，这就是咱台已经演变做是咱台湾的语言啦嘛。所以我感觉有一寡人佫伫遐咧相争，讲啊你都闽南人，你都闽南语啊，哪有啥物台语？你就是你。所以我感觉这啊。所以像咱讲的同款嘛，咱莫讲啥，咱讲English 就好啊啦，咱讲英语就好啊。其他人嘛会接受讲English，是安怎？对，你要讲啊，上简单来讲，伊有无共款的所在，无共款的语言嘛。你伫美国听到的语言，你敢有去听到English？但是你一听就知讲啊，你这你是新加坡来，新加坡人，新加坡人才安尼讲嘛。新加坡人有懂我哩啦。你敢会用讲？毋对哦，你讲咧毋对哦，你安尼，你这不是英语，啊，歹势人就不是讲的，人伊接受讲我毋对，我的英语是安尼讲啊，但是对阮的题目就是安尼讲啊，所以你袂使讲。但我这个比喻是无一定正确啦，我是讲掠一个足简单的例来讲，所以我感觉这就是咱台湾这个土地发展出来的无共款的，伊有一寡。因为咱的运用，所以有无共款的讲法嘛。所以等等来讲啊，台北区、高雄区、油水区，其实这还佫接比咱在地咱的实际的使用。我感觉这点都比较上啊，平平来讲，我感觉点都安尼样。我既然处理是了水因为吼，伊啊免对无？啊，佫有啥物？关庙区的，你就知影讲啊，你这是倒位，这是啊，这就是关庙区啊，这就是演真区，演真的机啊，等。咱来去妈祖间，对无？啊，宜兰乡嘛，对无？是毋是？安尼远行去倒位，行路头真远，行到骹真水，是毋是？这就是宜兰乡嘛，啊，这乡口就是讲是咱台湾。就渐渐流失去啊，就变融合出，即嘛做通行腔、优势腔啊，所以对啊，所以就变做。所以若阵讲会淡仔咧讲什么无台语这物件，我就感觉因就是安怎讲，我不管伊什么人啦，我就甲当做中国人啦。啊，因中国人就是咧否认其他的人的存在嘛，含伊所受的教育的。内容无共款的，伊就无承认伊存在嘛。啊，就甲迄个鸵鸟哟，鸵鸟大家安怎讲知啊？就甲鸵鸟相款嘛，甲头戴咧土底，戴喺土底当作无即回事啊！啊，无效啊！我讲，进前你读迄个1984即个小说时阵，就一个感觉就是讲，你无法度真实面对你家己的，你是袂有未来的啦。因为社会变迁，或者是你离开一所在的时阵，你去到别位看。就是生做安尼啊！你讲人迄不存在，你讲人迄呐，我感觉迄拢无效啊！所以当然，你台湾目前所拄到的状况是不了一个复杂的状况，这是我呐真歹去比喻。啊，毋过我感觉，至少我看到啦吼，就讲啊，若一直淡仔咧讲，要含中国白做伙，感觉是一种对抗。啊，当然。听起来看起来，敢若因的人袂少啊！你吼，这毋知咧。好，毋知咱台那个朋友有啥物想法看法无？时间是到啊，安尼。请讲。鸵鸟，道教。直接读迄个道教就对啊。道教好，感谢。道教。所以。我捌互问过。哦。伊。捌互问过，鸵鸟要安怎讲啊？道教，因这不是咱在地的物件嘛，外来语啊，反正中文啊哩，吼啊，所以教理堂，所以两种袂背的教，道教甲迄个气味吼，就是澳洲遐嘛，伊澳洲迄种教嘛做气味啊 ，KIWI 嘛，啊，所以若气味目前咱所知就是气味水果。毋过气味即个水果目前敢若是台语甲伊讲做高头果哟，吼啊，若安尼是毋是迄个气味的鸟仔形嘛？敢若伊讲迄个高头果是毋是敢拢含狗的头共款对无？迄个模式啊，
对啊，讲就是外形啦。啊，那呢是毋是？迄个气味迄种鸟啊，你若准讲有看过？我嘛感觉甲迄个气味水果差不多。安尼是毋是就会使对照来讲的？高头哥甲高头鸟，我毋知即两鸟是拢，即两种鸟拢袂飞就对啊。所以这就是奇妙的所在啊。好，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咧读的即个朗读稿就暂时先读到遮。感谢台顶的朋友做伙来读点，歹势 Carol 无读到，明日遮良早。那么感谢大家的朋友听我咧顶悬网读、网分享、网交流。那今日读到遮，感谢，谢谢，拜拜，再会。感谢各位，再会。大家再会。